来到超商，打开饮料柜，琳琅满目，铜板价格就能清凉一下。民众日常买饮料，但其实这些几乎都要课税。 芭乐汁、柠檬汁还是果菜汁，经过稀释的天然果蔬汁都要课8%货物税，只有纯天然果汁、蔬菜汁或是浓缩果浆才能免税。另外还有这些，竟然也要课税。 为了要抗潮，每个家庭几乎都必备一台除湿机，只是这台也要缴15%货物税。我们晓得有很多过去认为是奢侈品课征的货物税，现在已经变成必需品了，税还是那么高，一直没有调整。造型优美简洁，适合现代化的生活空间。 要课税的还有电视。1946年，当时彩色电视刚问世，能买得起代表有能力，堪称奢侈品，因此要课税。只是到了现在，电视已经成为普罗大众日常用品，竟然也要课13%的税。另外，电冰箱在当时也是高档奢侈品，70多年过去，现在买也要课13%的货物税。如果 不免税的话，它的税负也应该大幅的降低。高尔夫是比较富人的游戏了啊，那高尔夫的球具要不要课比较高的税？高尔夫的甚至球证要不要课税？ 中华民国万万岁！从家电课到饮料，时空背景不同，确实这些老早不算奢侈品，但却还要被课高额货物税。专家说，制度确实该改了，刺激经济，也能将税金回馈给老百姓。三雄潘俊华、张轩。